最近的一段时间，沉寂了许久的浑元形意太极门掌门人马保国重现江湖，并在武林中再度引发了一波热议。此前马保国曾因五连鞭、参加搏击比赛等事件吸引了很多人的关注，走红网络，但后来他因一些原因消失在了大众视野。这一次马保国归来之后，显然呈现了二次翻红的趋势，在各大社交媒体上大量吸粉。在昨日的马保国直播带货中，直播间人气一度高于十万。马保国为什么马保国重出江湖依旧能够大火？看完下文你或许会有自己的答案。本文写于2020年11月20日，作者用武之地特约评论员西于日味。为什么能马保国？由于我国在近现代关于武术与武林事件人物的传播中存在以下几点重大认知失误，所以才导致了目前的江湖乱象。第一，武术与武侠不分，武术应该是实实在在的，对于身体的训练与对抗技击、健身养生、防身功能的开发，而武侠是成年人的童话。武侠小说家金庸语，它是被神魔化的武术故事，与人体能力、与人类的日常功能生活无关。正是因为我们在传播中没有有意识地对武术与武侠加以区分，才会在现代冒出众多庸有神功的大师和根本查无出处的门派，那些门派的出处只是来自武侠小说而已。神功大师骗子们之所以有一定的市场认知认可，甚至可以敛财，正是因为受众对于什么是武术、什么是武侠的底层认知混乱造成的。第二，对于武术相应项目功能的笼统传播，因为对于武术的相应功能不加以区分的传播，导致目前受众动辄即问你练这个能不能上擂台打。武术从其衍生项目上来划分，目前至少可以分为以下几种： A 有规则的擂台搏击，包括散打、摔跤，甚至可以包括自由搏击、泰拳、 MMA 等项目。 B 表演，就是李连杰、吴京等在各专业武术队中学习的武术套路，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武术套路运动员可以直接成为影视明星核心原因，因为他们学习的本质就是肢体动作的表演。 C 健身养生与防身，多数传统武术可以划分在这个区间，因为它的训练方法与体系不是按照擂台搏击相应规则规划与设计的，所以它肯定无法参战现代搏击擂台。那些号称传武出身起家，在搏击擂台上取得过成绩的运动员，一定是在接受了严格的现代搏击流程训练之后才可以做到。同时，传武中的一些发力方法与积极性动作也可以适当移植到现代搏击中进行使用，如 UFC 冠军张伟丽学习通背拳的发力，以及 UFC 明星嘴炮在比赛中突然用肩膀打击对手，就是中国传武中的积极法。同时，传武中有太多可以立竿见影解决人们在日常生活中遇到被侵犯后的防御方法，比如被歹人抓住头发怎么办，被人抓住手腕怎么办，被人掐住脖子怎么办，这些问题都可以在传武中找到众多有效的解决办法。对于武术相应项目功能的不加以区分的传播，是导致目前受众认知混乱的根本原因之一。总之一句话，当代武术竞技搏击只是组成它的一部分而非全部。第三，武术不是项目而是项目集合，这点也是造成目前武术武林乱象的根本原因之一。有人竟然拿武术与拳击进行类比，这是非常无知的认识。请问拳击有具体的竞技规则，无论业余或者职业，而武术的规则是什么呢？单一个传统武术就有100多个门派，武术到目前为止至少包括搏击项目、表演项目、健身养生防身项目等，把武术当成一个单一独立的运动项目对待，是造成目前我们整个国家与民众对于武术传播的各种迷雾无法拨清的根本原因之一。至于马保国，好也罢，坏也罢，善也罢，骗也罢，赚钱也罢，赔钱也罢，都会过去。即使以上三个观点被一部分受众接受与认可，未来也必然会再次出现迭代的打假狂人与杨保国、牛保国们。首先得有人才会有江湖，有人就会有好人，就会有坏人。请继续你的演出。西域日味，2020年11月20日。有趣的可以兴风作浪的那些死灵魂，你如何看待与认知马某国？你就是什么样的人？马某国是妖，马某国更是照妖镜，马某国是时代的产物，马某国也必将为时代所颠簸沉浮。唯一不能被蒙蔽的，只有也只能是你的双眼与思想。没有了坏人的江湖是寂寞难过的，没有了好人的江湖呢？你觉得应该是什么？江湖的这出戏剧本3000年没换过，只是换了演员来扮演各种马某国。请此无他，西于日为2023年4月1日。今天的节目就到这。